接着说，我给大家详细的去讲解、去分析一下，大家也多多去学习一下，这个料子，记住它长得什么样子，什么样的皮壳，然后打成什么表现，大家的共同去学习。这是一个木纳老坑老敞口的一个天空蓝底色的一个料子，然后它是整条水路贯穿的，那自然光是透光的啊。它是一个面粉纱的一个翻纱料，而且它这个纱也都是自然脱落的。为什么说是面粉纱呢？因为它这个皮壳的一个细纱程度已经达到你想象不到的那种细，就像面粉一样的细。所以说我们行业内都会管它叫这种面粉纱，极为少见，极为少见。然后